其实我没什么准备，我只是说，在4年前我修千金嘛，我很感谢就是他第一次带我来教会的时候，我也是坐前面的位置。那很强烈的是，我第一次来教会的时候，我就看着前面，就很明显，就我的脑海里一直浮出那个我们拜的那个偶像的他的像。然后会一个一个跑，一个一个跑，那我觉得很奇怪，然后我就想说，奇怪为什么我会这样子，然后我也会害怕，然后我隔了这中间有4年，我都没有再到教会来，但是在这4年当中，我常常就是很莫名的，就是有一股力量，就是心里面都会一直觉得很恐惧无形中不晓得在怕什么，都会觉得奇怪我为什么会这样子。一直到最近，然后又感谢千金，他要带我来教会。然后我一直在想说，其实这4年来我也没有平安过，然后就是也一直活在恐惧当中。可是当我来这边，让我看到圣经，让我知道真理之后，我想说，原来这都是一些邪灵的瑕疵，让我的心没有办法就是去释放，都被绑住。所以这次要受洗，我更加的坚定，我就决定就相信这位全能的神，这样子。以上。就是看到那个我们去拜的那个妈祖嘛，还有那个观世音菩萨。对，然后这次来的时候忘记了，因为我没有准备，然后这次来的时候，我又很强烈，就在我那个脑海里面就印着那个有一个穿着白色的衣服，然后那个头发微卷，然后好像一个外国人，但是我看不到他的脸，我不晓得他是谁，但是我心里面就觉得很平安，这样子我有问过那个我的小组他们说因为那是我们的主，我是不知道，但是我内心就有极大的平安这样子。好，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其实我是还没有认识主以前，我的家庭的中也就是很相信如宾是很冰的冰。在这个过程之中因为刚好认识那个小朋友的那个同学的母亲。也是千金姐妹这样子，那这段期间有带我进入小组里面，也陆陆续续有参加每个礼拜的主日。那这段时间以来，我有感觉到我们家里已经有稍微在做改变，就是那种感觉，就是不会再有那种争执。虽然还没有不是完全改变，可是真的有感觉到大家那种感觉就比较心平气和的在相处这样子。那这段期间的话，我的职场上也有很多的感受，就是说，其实我也是做业务的啦，然后这段期间已经有大概将近1至2个月都没有业绩了。那我这段期间也持续有在读圣经，然后祷告，祈求他给我智慧，告诉我怎么去走。然后就是这段期间，就心里有一种很莫名的，就是他有给我说他会给我，然后是时间上的问题这样子，那我也很相信，就等待。那很开心的就是说3个礼拜，很感动的，其实让我签到了3个 case 这样子，我很感谢主，真的谢谢他。那在家里妈妈也有很大的改变，变得很变得开心的，说实在，他变开心了，我也很开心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说，这次我的子女也跟我一起做受洗，那我也很开心这样子。然后其实真的啦，就像很多弟兄姐妹常常说的，像那种停车的问题，我也常常碰到，我也常常感受到那种神是真实的神，真的，我很相信他，真的很感谢他这样子，也很感谢各位弟兄姐妹给我这次的机会能够在这里分享，谢谢。好，大家平安。在信主之前，心中有一种空虚，常常遇到难事时就会想要逃避，
也常常有一些事情而使心中烦躁，因此破坏了和朋友、和家人之间的关系，也慢慢的使自己成为一个防卫心重、不愿意和人坦诚相处的人。一开始会来到教会，是因为我的女朋友关珍，她因为在去年圣诞节前去了安南牧区的福音外展，有了领受，因而向我传福音。一开始我也和那些不了解耶稣的人一样，有一些情绪不愿意接受，可是在关珍的说明之下，我决定和她一起去教会，也就是安平灵粮堂。一开始看她在路上，我和关珍也是很不停的争吵，还迟到教会，闹得我们彼此都不开心。直到了教会门口，那天正好是圣诞节有活动，进到了教会以后，我和关珍因争吵而起了冲突，随着唱诗歌而慢慢消失，心中的不喜悦也转变为喜乐，真真实实的感受到心中被医治、被快乐充满。自从那次认识了耶稣之后，我心中的空虚也慢慢的被填满，自己的情绪也慢慢的变得温和，耶稣也慢慢的医治，使我的心敞开，不再封闭。虽然现在家里只有我被医治，可是我相信耶稣的爱必会临到我和家人、朋友以及自己周围的人身上，他们必定会得到医治，得到喜乐。这就是我这一次受洗的目的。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主和教会让我可以有机会分享我信主的经过。从小我就住在一个信主的家庭，直到国小，我家妹出生和家里的人工作忙碌，所以也没有常常聊到心事。又加上国中爸爸的关系，当停读书和居住，因为环境完全陌生，让我很孤单和无助。直到高中回到家中，我家里发现我变冷淡了，家里的气氛也冷淡了。一直到有一天，我去了安南区的福音外展，而认识了春慧姐妹，而进入了小组。当我一进去，马上发现我以往缺乏的爱被填满了，心中的喜乐也带回家中，而家里的人也看见了，也开始慢慢进入了教会和小组。我也发现我变得喜乐，也会关怀别人，心中充满了平安，也会把主的爱传出去。家中虽然还有一些人反对，但我相信主会改变他们的心思和意念，而让我家得着主的恩典。我愿一生跟随耶稣基督。姐妹大家平安，我是大卫的静怡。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我认识耶稣的经过见证。然后一开始是我的妈妈先接触教会，然后第一次我爸来的时候，就整个人都变乖了。然后回去之后烟不抽，然后练火腿也不牵了。然后那时候我就在想，真的神奇。那时候我真的很好奇。然后我第一次来教会是妈妈带我来的，就是我来这边之后，就是其实没什么感觉，因为就是唱诗歌，然后听牧师讲道。可是我感觉到各位弟兄姐妹都很热情，然后让我又变难为情。然后后来那个梦雄哥就邀请我去大卫小组。然后我去了一次之后，我就没有再去过了。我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不想去。然后那时候梦雄哥也是都会传简讯给我，就是邀请我再去。可是那时候我真的很不想理他，就是简讯看看就算了。然后我妈也像闹钟一样，每个礼拜时间到就叫我去。然后整个我真的很讨厌。然后我就跟我朋友抱怨。然后我朋友就说，耶稣被莫名其妙讨厌，真的还蛮可怜。然后直到有一次小组尾牙，然后我就接到梦雄哥传给我的来，然后有一句话我觉得真的让我感到很温暖啊。他就说，就是小组的尾牙当然也包括我，然后我真的很感动。
然后我就去了。自从去完那一次之后，我就屌了，每一个礼拜都有去，感谢主。然后再来，我要说我的见证。因为我礼拜六都要上课，所以我很少会来小组。然后就是2月9号那一天，我放假，然后我有来，然后刚好就遇到那个马来西亚的谢志强牧师来为我们服侍预言先知，然后他说我今年会升职，就是一直强调今年，然后医治我的财务这样。然后那时候我的工作是不会有升职，就是固定的不会有升职。然后回去之后我就想说这是要我换工作的意思嘛。然后结果隔天上班，我跟那个别间的工程师在聊天，然后就有说到就是待遇这方面的问题，然后我就随口问他说啊，你们公司还有缺吗？然后他就说有啊，你要来吗？我帮你问我们主管。然后后来他就帮我问了，可是这中间过了快1个月，就是好像有点消息啊，又有点没消息。然后之后就大概最后1个礼拜的时候，他就跟我说，我们主管叫你来面试。我说哦，真的哦。然后结果要面试那一天，我让他们主管等了1个小时。然后面试完了之后，我跟我们旧的公司老板说我要离职，结果他不让我走。然后后来我就是也是跟神祷告，然后就是到了要去报道的前几天，就很莫名其妙，就很顺利的我们公司的老板就让我走，然后我也很顺利的去报道，就一切都很顺利。而且现在的工作就是钱多事少离家近。阿妹吗？我要4月3号晚上啊，那一天我跟我妈说，你帮我拿那个寿喜包红表，然后她说，人家不是4月1号愚人节已经过了，你不要跟我开玩笑。结果她整个晚上就睡不着了。而且今天我本来是不可以来休息的，因为我6要上课，所以而且这个礼拜我刚好遇到期中考，然后那天老师就说啊，那个就是今天要考试啊，就是我就因为那时候大家都会说啊，我那天如果不能来的话要补考怎么样？结果那一天都没有人讲，然后我就举手，我就说老师我那天不能来，然后他就说啊什么？然后我就说，那我回去想一下，我下礼拜再跟你们讲。结果隔1个礼拜，他就说，要不然考试就换成书面报告，所以今天就放假。我觉得就是神很爱我，而且我很相信神，他要把我带到他的身边。然后我要把这一切的荣耀全都归给神。好，我们感谢主，来让父母一起来抱一下啦。妈妈等下抬开，咱目屎流，目屎滴啊！妈咪教了啦，都咱的，啊，这足乖，爸爸拿出来哦，来咱的，咱这节足乖啊！因为新人相处的之间，那我今天很高兴跟大家分享，就是我从认识主到现在接近过新神这样子的。那就像牧师讲的，其实我原本是不应该出现在这里，因为我今天本来是排到值班。之前就预定好今天要假，但是因为卡到某些事情，其他的人都没办法值班，只有我可以。然后所以我非得值班。但也蛮幸运的，有遇到一个也是我的学长，一个本身也是基督徒，那他愿意帮我，他说这是大日子，一定得去，所以我很开心。首先才能在这边，但是我等下还是得回去上班。对。好，那接下来就是说我介绍我本来家庭也是一个传统的家庭啊，那本身对宗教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信仰，那也就是在仪式行为上，就是跟着大家一起就是拿香、拜拜香这样。那我认识主耶稣基督这位神，其实也是来自人生现在风雨都崎岖啊，才会开始。
学生来教会。但一开始我来教会是觉得说，因为我发现这个教会这个信仰在琪琪的生命里面占了很大一部分。那如果说我觉得我必须要更了解这样子的一个信仰，才有办法更了解主来。那也是跟着聚会，跟着晚朝，跟着大家敬拜听信息。一开始当然自己是很排斥的啦，因为我是会一个就是比较讲理的人嘛，就是我没办法理解东西，我就是不想教化，不想听下去。所以说，不过也因为这样子的性格，所以有时候跟人的沟通或者是跟企业沟通上会有一些争执，因为有时候这两个人都在讲理，然后剑拔弩张，然后就是讲在那边，那就是我觉得很感谢所有企业，他都会就带着我尝试用祷告的方式。那也蛮奇怪，就是在祷告之后，就是那个好像就有一些体谅、一些宽容进来，事情就会有一个出路就出现了这样子，就是本来矛盾的一个点就会慢慢的消失，那个出路就出现，只是双方都退一步就很简单，事情就结束了。这是一些小地方，但其实让我觉得一定要受洗的那种感觉是来自大概在去年我面临一个很大的专门考试，然后那个考试我如果不过会很惨，可能会很惨。那后来也是很认真去准备好。那公布的那一天，我们是拍一个来问成绩，问大家有没有过。然后真是等到很晚都没有消息，到完蛋，就都没有消息。然后后来就是因为皮是飞到旁边，然后他是带着我祷告。那我那时候有一种很心安的感觉，这倒不是说他很确定的告诉我，你过了，或是你没过。我那时候只有一种感觉是，其实不过，反正我认真准备了，那个是我该走的路，那种安心的感觉是很强烈的。比起告诉我，你过了，好像那是一种不一样的感觉。所以我决定说，在今天接受受洗啊，想要进步的跟领受神啊，能够领受这个恩典。那也要谢谢我，就是我这边前后刚刚2个小组就洗了一个很奇美，但是其实我参加小组机会不多啦，但是我又在高雄又工作了，不过每次的聚会我都可以感觉到那个气氛很好，就是跟一般同才朋友同事相处的感觉就很不一样，就是有这种和善而且向上的感觉，我觉得这感觉很棒。所以很谢谢大家有给我那么好的经验，那我才决定今天这样子接受这个受洗这样。那谢谢大家的支持。感谢神让我出生在信主的家庭里，然后从小遇到困难都可以跟神祷告。然后在我小5的时候，有一次要钢琴检定，然后教我的那个老师很凶，然后每次去都板一个脸，然后因为我也不够认真练习，然后后来检定前1个礼拜，我就还是没练好，然后他就跟我说我一定不会过，然后后来回去就难过，然后也不想再练了，然后那个爸爸妈妈就带我一起祷告，说带人不能在神凡事中能，所以我要继续练习，然后检定那天那个感谢神就让我没有抽到我不会的曲子，然后后来就顺利通过了，然后我要受洗是因为快会考了，然后我相信神这次一定也会帮助我考上理想的高中，所以我要受洗跟坚定信祷告。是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是许佩琪。然后未信主前，我就是一个很胆小，然后又很内向的人，然后就是很依赖家人，然后我又很爱哭，然后一直到小学2年级的时候，是妈妈的表姐带我们来到教会，然后那时候我很小，然后所以什么事都不懂，但是还是会每个礼拜都来教会，然后听诗歌、听讲道，然后那时候总认为那些歌我又不会唱，然后所以我就很不愿意开口，然后更别说是经历神的同在。那时我可能觉得连耶稣都不太了解，只知道有这个人，然后因此有一段时间我都很懒得去教会，觉得去不去又不会怎样。然后但自从几年前去天国文化，我的生命好像变得越来越不一样。
就在那个特会，我突然更知道神的真理和信息。慢慢我开始读经祷告，唱诗歌，经历神的同在。虽然我知道耶稣爱我，但有时候得到的东西都以为是靠自己力量得来的，有时候还会遇到挫折而软弱，然后就远离了神。但神他永不撇下我，他不会让我自己一个人哭泣。有一次我跟我妈吵架，然后那时候我脾气很强，然后就觉得对就对，因此我说出了一些不合神心意的话，然后我很伤心的一直哭，然后我就突然想到翻圣经，然后我翻开的时候刚好诗篇，我就向神祷告说，求主赦免我一切的过错，让我知道如何孝敬父母，使我蒙福，然后也求主修复我和妈妈之间的关系，然后不要再说出一些伤害别人的话。然后我一直以为就是明天就要开始冷战，但很奇妙的隔天，妈妈就跟平常一样，似乎好像没有吵架的感觉。然后还有一次我期待很久的出游，因为爸爸说他明天有朋友来找他，所以可能不行。因此我的心情从天堂掉下了谷底。因为爸爸是一个未信主的人，他答应我的事，我真的不知道该相信还是该听听就好。然后因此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虽然我失望对我来说，没有什么好习惯就好，但我还是会期待会难过。然而我很不服气的在打电话前特地跟神祷告说，我说神啊，如果这是你的旨意，真的让我放下重担倚靠神，不依靠自己的力量，并让我可以原谅爸爸。因为你说要原谅别人70个7次，但我还是很想去。神果然是垂听我祷告的，他不会让我的祈求落空。很奇妙，爸爸竟然答应了。然后神真的很爱我，我真的很感谢他拣选我，让我认识他并成为神的儿女。他把最好的都赐给我，然后使我跟别人有所不同，是独一无二的。他永不撇下我，他陪我度过每个难关，让我不再依靠自己的微小的力量，因为唯有神的爱永不改变。我现在有一个很特别的耶稣爸爸爱我，谢谢。大家好，我是苏文。我要讲的这个是，我之前还没到教会的时候，我是一个很顽固的孩子，然后很不听话，他就不喜欢读书，还有诗词，他就沉迷打生物，他看到圣经就想睡觉。他自从去宣以后，我就会想去读圣经，然后聆听神的话语，也会想去读书。现在也是我的个性也改变很多，我也不会顶嘴，生活父母亲。有一天我在学校，我们班就做实验，我就没看洗手，就把烧完的氢氧化钠直接丢在蒸馏水里面，就突然之间的爆开来。当时我的同学被砸到，我就趴在旁边的桌上，我整个眼睛都张不开，我还以为我失明了。然后之后同学把我拖去洗手台，帮我大量的冲水，就一直冲到救护车来学校。我到医院的时候，我同学比我严重，而我没有什么受伤，我就很感谢神，让我没有受伤。因为这一次的事让我体会到神都一直在我们的身旁保护着我们，让我们不受身体的受伤。我真的感谢神，让我没受到伤害。牧师，各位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我要分享在日常生活当中神所行的奇妙大事。首先，我是与我父亲的关系。从小我的记忆就是痛与哭，因为我时常被抓起来打，所以对爸爸的印象只有怕。但认识主以后，我与爸爸的关系渐渐的很好，而且爸爸因此也认识主，也受了洗。这是一个大能主在我生命中所行的奇妙事之一。第二是在我日常生活习惯中所改变的事。原本的我沉迷在电玩上，无时无刻就是要玩，每晚就会很痛苦，因此时常被妈妈念。在念的时候就会摆张臭脸给她看，关系也渐渐的疏远，也时常因为这件事而吵架，闹得整个家庭气氛不好。不过认识主以后，我发现玩电脑的时间慢慢的有在缩短，有时还完全不玩。这时通常的我应该会手痒才对，奇迹的是完全毫无感觉，而且还会去读圣经灵修。这是奇妙主在我习惯上的运作。
接下来是我最近刚发生不久的神迹，就是在第2次段考发生的事情。以前考中文的时候都是在15分以下，不过呢，这有点难以置信的是，这次的作文意外考了高分，竟然考了20分。刚拿到的时候，我有2种反应：第一是不是老师打错成绩？第二是同学写成我的名字，有点半信半疑的感觉。但是问完老师之后，确实是我的同学没错，感觉是有人暗中在帮助我，让我相信一定是那世人智慧聪明的神在帮助我。因此，我趁复活节又刚好是我生日几天后，正式的归入神的名下，侍奉他，而这也成为我生命中最大的生日礼物。感谢神。各位弟兄姐妹平安。我要分享我们要受洗的经过。我们一家3人之前是大概的家庭，到我6岁的时候，我们才进教会。刚到教会有辉子阿姨关怀我们，常常为我们祷告。还有在我难过想爸爸的时候，是牧师爸爸陪我度过伤心低谷。他还让我去住他家，带我去垦丁玩。有一阵子我都不爱写功课，是秀妹老师陪我写功课，林志哥哥也教我功课，陪我打球。去年我生日的时候，有一位天使和林志哥哥请我吃饭，然后静云姐姐送我礼物。虽然我的爸爸不在我身边，但是上帝派了很多天使陪伴我，尤其是最近上帝派了一位天使关心我，常常会打电话关心我，让我虽然没有爸爸，但仍然感觉到爸爸的爱在身旁。我这次决定要受洗有2个原因，第一个是谢志强牧师的特会。谢志强牧师帮我祷告时，我第一个感受到神有抱我，我觉得很热，我一直哭，但却很开心。我感受到天父很爱我。第2个原因是我的数学功课常常写不完，有一次妈妈忍无可忍就把我的平常抽笔丢出去，当时我觉得很开心，终于不用写。可是考完试我就伤心了，因为我数学只考50几分。正当我不知所措的时候，就在我们家7楼的一位圣教会的中红叔叔突然跑来说要教我数学，原因是一天他的太太在地下室遇到我妈妈，上帝告诉他说请你的先生去教他小孩数学。我只能说上帝真是太神了，都知道我需要，而且叔叔还会教我读书计划，旺伯哥哥也教我读书，让我成绩有很大的进步，而我现在也比较可以专心读书，也可以胜过不爱写功课。我现在功课都能准时交。我感谢天父爸爸常常派天使帮助我，陪伴我。他真是全能神，无所不在，常知道我们的需要。很开心我今天可以成为神的儿子。公民承认我犯罪的事实，我无法自救，在神面前承认是个罪人，需要神的赦免与救恩。我坚决地相信耶稣是唯一的救主。他受死，在十字架完成救恩。他复活，使我得新生命。我考虑过，让他管理一切，过新生活所必须付上的代价。我愿意承受，因此，我决定把生命主权交给主，
接受耶稣到心中，成为主宰，管理一切。以上所言，出自肺腑。阿们，好不好？我们一起举手来为这11位的弟兄姐妹，我们来为他们来祷告。主啊，在这个时刻，你自己的恩典丰盛运行。主啊，我要相信在今天，他们要在众人面前，在上帝的面前宣告你奇妙的作为。主，因在今天的这个时刻，主啊，我们说你就永远与他们同在，你要爱他们爱到底。主啊，你的恩典要满足在其中。谢谢主，主啊，我们交在你的手，赞美主。亲爱的耶稣，我们感谢赞美你，我们为这11位的弟兄姐妹献上感谢。主啊，你自己丰盛的恩典要满满的与他们同在。主啊，在今天他们要在上帝和世人面前，要承认他们的信仰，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他们生命的救主。主啊，你要与他们同在，直到见主你的面。谢谢主，单祷告奉耶稣的名，阿门，哈利路亚。好。